铁匠啊啊！欢迎铁匠和他的观众们降落啊啊！我要看。你现在收看的是极声控最有气质的 VTuber 王希哥。我只要在大家心里面是第一名就好。谁的心里面？大家。现在聊天室不知道几千人里面的第一名就好。有人的。我给我闭嘴，比是某只猫还好。我想要讲到魅力的话，你等一下。的话，有人问说，那可以永远待在西格诺斯的地下室吗？当然可以啊，分成很多块的那种哦。OK， 那以免我们的台北杯，我们还是快点。真的太棒了！一个观众分成很多块，那就有很多个观众了。那我的同阶可以直接乘以5哎，同阶直接乘以5，五马分尸啊！哇！知道你们都很想跟我学习如何像我一样可爱与帅气兼具，但是让我老实告诉你们，这个呢是天生的，懂了吗？我真的最有魅力、最美、最帅气，可以翻起你们回太阳旁边吗？那个地位。我就想要离他远一点。我也觉得。有办法吗？拉蒂瑞拉，你可以把我们就是让他离得我们远一点吗？可以啊，我让他回，让他我把它放后面去。OK。刚刚那个惨叫，我要再听一次，我好喜欢。后面去。经典的来了。OK。刚刚那个惨叫声，惨叫超棒的，惨叫好棒啊，我好喜欢。我们再看一次这个。进去。OK。刚刚那个惨叫，这个怎么这么赞呢？超棒的。进去。OK。刚刚那个惨叫声，这个真的好赞，我好喜欢。惨叫好棒啊，我好喜欢。我也是。我是不是应该要把它做成我 AG08 音效版？我现在音效版有6个位置，我该把其中一个位置送给 Nemo 那个默娘。这个对 Nemo 好像从这一天开始就往斜卡的路上越走越远了，他开始回不去了，他放飞自我了。